感谢观众老爷对咱们上一期音效节奏的支持，但我知道你们肯定还想更深入的学习音效剪辑，所以今天教你如何把上期学习到的单一音效给它组合起来，用组合音效的方式为剪辑作品注入更丰富的节奏。重复的 hit 可以分3次重复、4次重复，或者是多次重复。这样的组合在电影预告片里面也非常的常见。比如3次的 hit 在开场的大空镜偏多，3次 hit 之间的空隙会略长，每一次 hit 都会重点强调每个镜头。4次重复单纯就是做节奏。多次的 hit 一般都是做即停节奏，比如说配合动作过程或者是动作顶点，就可以用多个 hit 音效组合。如果你觉得单用上升做戛然而止听起来比较单一，就是收不住，你可以选择上升音效最高点的时候混入 hit 重音做即停。如果你用到 hit， 就要给一个合适的镜头，比如说幅度特别大的动作。如果你在剪广告的时候，运动镜头急需一个硬切固定镜头做节奏反差，又怕镜头之间的跳跃太过于突兀，可以用上升加上反吸音效去做配合。这种节奏突变的剪辑方式一定有相对的音效才会可以。你可以在剪辑的时候，先通过环境音让观众沉浸在当时的这种场景或氛围里，再通过一个上升音打破这个环境的安逸，将片子的节奏提速，引导观众进入到一段紧张的剧情。电影预告片中的营造悬念或者恐怖的效果的时候，可以铺上氛围底音，再加入一个 hit 来放大瞬间的情绪。如果你有强弱不同的多个 Foley， 那不妨将它们穿插起来，创造反差的节奏。注意听接下来的画面中的声音。如果把这4个画面中的 Foley 从强弱进行区分，分别是弱强弱强，那你是不是就完成了从常规节奏到反差节奏，再回到常规节奏即停，并用反差节奏加速的过程？都说大景别造势，但如果直接呈现一个大空镜给观众，往往达不到你预想的震撼感。那我们可以试试采用黑针加上氛围底音的方式，先用声音安抚观众浮躁的心，再用一个 hit 重音硬切出你想要展现的大景别。这样的处理会比你直接用大景别更震撼。上期我讲过 hit 可以搭配动作展现人物的力量，提升欣赏的快感。但如果你想更进一步的提升观众的爽感，可以再加上物事的音效，用物事表现动作的过程， hit 表现动作的结果，这样的搭配一定不会有错。是的，没错，静音也算音效，而且它还是音效处理上非常高级的一种玩法。在电影《奥本海默》演讲的这场戏，就是把观众的欢呼由原声减弱到只有动作的拟音。I just wish we had it in time to use against the Germans.
再减弱到静音的状态。最后用一个原子弹一样炸裂的 hate 将观众压抑的情绪全部释放。如果你也想表达情绪极致的对比，不妨试一下静音加上 hate 的方式来剪辑这种声音的反差。音效在剪辑中呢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一个优秀的剪辑师一定不只会用镜头和音乐的旋律去设计音效和节奏。你要知道，尤其是依赖音乐的旋律设计的节奏，剪辑的片子往往没有什么设计感。主动创造的剪辑技巧，如果得到音效很好的配合，你的片子的剪辑痕迹就会非常的清晰，设计感也会一目了然。不要让剪辑师的剪辑痕迹隐藏在音乐固定的旋律下。喜欢您一键三连，咱们下期见。